为了要让更多家庭孩子不要输在起跑点上，新北市淡水区镇公社区发展协会过去三年针对许多的儿童儿少开办课后辅导班，而今年特别加入了中国信托慈善基金会台湾梦儿少社区陪伴扎根计划，并且携手新北市社会局、淡水区公所、淡水三公、灯公国小、教育局督导及课程老师，更感谢协会里监事的强大志工团队，一起为社区儿少鼓励及支持，可以提供小孩子更多的一个服务。那我们希望让孩子多元的一个成长，那当然最重要，我们希望陪伴孩子，然后在孩子有需求的时候，我们就在这里。那希望用我们整个社区的力量，然后一起来养我们所有社区的孩子。那欢迎有需求的孩子们也可以过来纳入我们。我们是有数量的限制，因为我们希望提供最好的服务给小孩。中信慈善基金会在与卫福部于2015年起推动台湾梦计划，透过社区志工提供多元陪伴、特色课程以及营养餐食等项目，累计照顾全台湾偏乡弱势儿童将近有92万人次。而这一次灯公社区也加入，并且感谢中信慈善基金会透过该计划传递资源至偏乡角落。而区长也说，提供儿童免费来参加课后照顾，使家长无后顾之忧，可以安心工作，进而改善家庭经济与生活品质。希望说训练孩子不只是要有一个自信自理能力，然后生活自理的能力，同时要带他们来认识在地的文化，然后甚至呢服务学习，彼此学彼此的服务，然后服务甚至在地的长辈哈。那课业其实是另外一个附带的学习的部分，然后那可以预期说参与这样的计划的孩子们，将来他们一定会更有自信哈。那生活自理上一定比同年龄的孩子更好。那我们还有提供好的课程，然后免费的晚餐，当然我们要提供小孩子健康的一个概念，真的还有一些营养的食品，然后我们希望孩子多元，那也希望孩子能够在我们这个基地活得快乐，然后活得幸福，然后有很好的发展。灯公社区表示，这一次邀请到许多的优质师资，包括了淡水三公、灯公国小所带来的多元课程内容，而灯公社区以乌克丽丽为主要的学习才艺，并且还有提供晚餐，让孩子可以吃饱，不用担心餐费问题。藉由这项计划的执行，让儿少陪伴将会提供餐食及安排各项各式的课程，希望运用整个社区的力量来陪伴启发孩子的人生，期望孩子的将来可以更加美好，无后顾之忧的安心念书，快乐成长。记者许端一，淡水采访报道。